我们持续要关心到的是美军中东16个基地哦，现在被证实已经被打成了废墟。那么另外一方面，伊朗的部分要付出的代价是什么呢？因为现在最新消息是，它的核计划竟然没有被毁就算了，还可以继续的加速造核弹。那么革命卫队现在在这个他们的战略方向上也有所改变了，他们现在抢当伊铁妈，任中国大陆当老大，怎么回事？今天就这些议题，我们会一起来做关心。好，3个火线话题，等一下我们请来宾特别帮我们做解答。美国口中最强的防线，结果没有想到在中东，我们刚刚特别提到的16个基地，竟然被精准的打成了废墟。等一下会来看一下细节，这当中包括这种高单价的雷达、指挥的枢纽中心，还有E3的预警机都被点名狙击了。美军为何会被打得如此狼狈呢？第二件事情，我们来看到这场战争打了到现在40多天。烧掉了美国数百亿美元，结果伊朗的核能力不但没有被摧毁，而且他说1年内可以重启冲刺核武，到底怎么回事？美国压制失败吗？第三件事情是，当美国的财长公开要求中国出面解决美伊战事的问题，结果伊朗就说了，他想复制巴铁的模式，靠向中国，想要建立的是跟中国大陆更紧密的关系吗？中东的霸权会不会悄悄换人？今天就这些议题，我们都会一起来做关心。我们来看到的是 CNN 的最新的消息调查显示，美军在中东一共是有8个国家当中的16处军事设施遭到伊朗的精准打击，而且被打击都是最先进、最昂贵的一些装备。我们来看一下细节，这当中包括了雷达的系统被摧毁，例如卡达11亿美元的铺路爪雷达，还有萨德系统。再来看到的是战区的指挥跟这个控制的中枢也遭到破坏，单价高达5亿美元的E3预警机也遭到锁定，卫星的天线6座也被炸掉了5座。美军数据传输现在能力受到严重的干扰，而且美军出面证实了，从没有遭遇过如此快速而且精准的打击，这是来自于美方内部罕见的承认。另外一位是来自于一名沙特的消息人士点破，这一场战争目前正在动摇的就是中东其他国家对于美国的安全承诺。从卫星影像也可以看到说，很多的基地在被袭击后，现在看起来是宛如废墟的。所以节目一开始要请教大使，为什么美军这一回会被打得如此的狼狈？那么这一次重新开打，我们看到伊朗重新开打哦，但只打了坚定站在美国方面的阿联酋。中东国家会不会其他的国家现在看到了这些处境，也开始选边站呢？大使怎么解读？对，其实你这次看伊朗的打法，它的是很有步骤的哈。它一个就是先消灭你的比较远距的所谓预警系统，所以远距的预警系统就变成就是说，就比如说他打这个铺路爪雷达，打这个萨德系统的这个雷达哈，这都是属于远距的这个感知的这种哈预警的系统，所以然后他再打你中程的。中程呢，就再打你什么？再打你这个乌代德空军基地这种战情指挥中心啊。是你那个短距的雷达，说实话，你最后只剩下2分钟，或者你只剩下20秒钟，或者哈，就是后来以色列的情况嘛，对不对？你那个整个的你那个铁穹系统，到最后你远距的这个探知的雷达系统已经没有了，最后中距离也没有，就是短距离的，所以人家说从发警报到最后，在这个炸弹响声就10几秒钟而已啊，所以它这个是有序的打，所以再加上再把这个卫星的这个接收系统啊，也把你6个打掉5个，所以这个里面就是说你要打掉这些武器，这些啊所谓的这个哈这些预警系统啊，也不是那么容易的。那你要靠什么？你要靠这种高超音速飞弹。是，我相信这都不是无人机打的。那无人机可能没有办法这么精准的哈，把这些重要的这些所谓的预警系统的这些重点啊，一下就一锅就端掉了。那一定是这高超音速导弹哈，一枚就命中，就把你打掉了。那所以这一次可以说，伊朗的战绩不能说战绩彪炳嘛，或者说战绩显著的话，我想这个里面最重要就是它的高超音速导弹。是，就是说到最后的它的末端的这个速度可能在
5到8马赫之间，你就已经这个还搞不清楚，你的这条重要的设施就被他端走了。那所以这次美军事实上是损失惨重啊。对。那普鲁扎雷达事实上他看的距离是非常远的，它远的原因就可以说你一动我就知道了，所以你一动我就知道，我就开始准备了。那不会说到了头上我才发现。所以这次打到最后，以色列也怎么样，损失惨重。它的铁穹系统最后也看起来是什么破功。然后美国现在为什么不敢继续打下去？那都是因为它的所谓的这个整个防空预警系统啊，现在打的这个支离破碎，它要重建起来，它要再把它的装备再重新建立起来，可能也不是这么快的。所以川普事实上我觉得心里也蛮怨的，就是说你想打，事实上的话不见得能够占上风。然后比较涉及到就是说伊朗的这种超高音速导弹的精准性的，就是打它的预警机停在地面上的，这么多飞机就这几栋飞，所以它的这个误差是很小的，是，所以就变成这次战争，我觉得改变了这个战场的规律啦，就是说这种精准的超高音速导弹，事实上可以跟超级大国对抗，伊朗就证明了，伊朗证明了它有这种超级大国的。那事实上的话，其他这些啊，这次打下来的结果会让台湾国家对美国的保护伞产生极大的怀疑，那可能就要转向了，要换保镖了。那巴基斯坦已经进去了，就是这个原因。好，所以我们看到这一几波的来自于伊朗的攻击打的都是美军还有以色列最高价值的这些军事武器被摧毁。刚刚大使也帮我们特别提到了，包括这个美国的防空预警系统，恐怕都要重新的建立起来。那看起来是要花更多的钱了。这也是同时的五角大厦跟美国川普政府内部现在最担心的事情，因为五角大厦最新自己承认的事情是战争打了40天，军费烧掉250亿美元，还只是他们自己五角大厦做的评估，外界说这个数字可能是2倍，也就是500亿美元。那么美国情报评估也显示说，我们花了这么多钱，当时的战略目标是要摧毁伊朗的核武啊。那现在进度到底如何了？来看到最新进度说，只需要9个月到1年时间，没有想到伊朗就可以再度的具备核武能力了。而且国际原子能总署给的数据显示，伊朗现在有440公斤60%的浓缩铀，可以制造达到10枚的核弹。最重要的是，美国到现在找不到它核弹到底放在什么地方啊？那么核威胁的倡议组织副总裁提醒，这一些材料可能已经放在深层的地下设施，就算你有武器，你也没有办法对它摧毁啊。干哥怎么看？对，就是说，在去年6月，你用 GBU-57那个超级钻地弹攻击了伊斯法罕、博尔多、纳坦兹这3个地方。那当时川普所收到的这个报告是，很好，总共用了15颗，每一颗打下来，我跟你讲，你都招架不住的。所以用了15颗的话，照理讲的话，应该伊朗的核设施都被摧毁殆尽了嘛，对不对？因为当时我们有讲过，我们在这个节目就有讲过，那 GBU-57钻地弹它可以钻到多少公尺？它的前身只能钻到20公尺。GBU-57可以打到地下60公尺，够了吧？够深了吧？就现在说，对不起，不够深。为什么？因为国际原子能总署IAEA 他说，我现在完全找不到他们的资料，我现在完全得不到。就说国际原子能总署，他在他们可以控管、可以得知的讯息管道里面，他通通不晓得这一批440公斤的核原料到哪里去了？这个原料里面最主要的是铀235跟铯137，这是最重要的。所有核子弹都必须要有这样的元素。这些东西他们不晓得现在跑到哪里去。也就是说，你今天所发动的攻击里面，是不是？当然我们知道摧毁了上千架的那个核设施的离心机，这我们知道。但是原料在哪里？如果今天发生了原料外泄事件，国际原子能总署一定知道。为什么？他们有全球监测系统，他一定知道外泄了，代表你打到了核原料、核设施。可是没有，代表当你要空袭之前，
就是 B2 隐形轰炸区要去打之前，这些东西是不是早就搬走了？最重要的问题是它搬到哪里去不知道，我们现在是最大的疑问。对，也就是说 ，CIA 中情局在当地啊，在德黑兰等等啊，这不像我们刚才讲的伊斯法罕啊、纳坦兹啊、福尔多啊，他们都有当地的伊朗人做他们的内应，可是，回来的消息是还是不知道这一批440公斤的核原料到了哪里去了，因为我们始终知道它60%的浓度要提升到90%，只要6到9个月。我可以告诉各位，伊朗绝对不会放弃发展核武器。为什么？因为他已经看到了北韩具有核武器之后所具有的话语权跟国际地位的提升。所以今天哈米尼绝对不会让他们不发展核子武器。所以这一批核原料到底现在在哪里？这是一个非常大的疑问。那等到如果他今天可以装上核弹头，伊朗放出假消息，2003年开始我们就已经没有要做核子弹的弹头了，你能够相信吗？其实我是不能够相信。我认为其实他们说不定已经达到了发展的成功的只一步之遥的距离而已，非常成熟，但这绝对不能讲的。因为从来没有人去讲说我已经发展成功了，连金正恩他都不会这样子讲。所以一旦有一天他推出来的时候，是会很惊人的。为什么？因为它就不属于国际原子能总署或是美国的北约体系里面可控的永和国家，这才是全世界所必须要担心的。好，那等于说，包括了核武问题，现在也是同样陷入在僵局当中。美伊的战事现在接下来唯一能够解决，有没有可能靠中国大陆透过外交的手段来解决呢？我们来持续看下去。因为呢，最新是来自于美国的财长贝森特说的，他说希望中国介入在荷姆兹海峡来做一个协调，说服伊朗开放起荷姆兹海峡。那伊朗革命卫队他则是说呢，他也要跟中国大陆更加的关系紧密，要仿效巴基斯坦建立军事关系，甚至他愿意说呢，他会抵押国家一部分来进行战略绑定中国的角色。上次哥怎么看？中国跟伊朗的关系，以及中国因为伊朗跟这个波湾海湾国家之间的关系，还是很微妙的哦。因为都知道，其实中国跟伊朗关系，其实你说好还是不好呢？要知道，伊朗长久以来其实关系更好的是俄罗斯。那所以中国过去来讲，无论经济的实力或各方面来讲，可能没有办法真的跟伊朗怎么样。中国大陆经济已经起来了，那么它有更多的实力能够输出，所以跟伊朗的关系按照道理其实很密切的，只是因为伊朗被美国这个全世界的制裁哈，所以大家不会敲锣打鼓把自己的合作讲得很大。包括我在想说，伊朗当时在2023年正式加入了上合会。这个是中国大陆在具体做主持的时候，其实也都是默默的，就没有双方没有说什么敲锣打鼓似的。可是你说真的关系不深吗？怎么可能呢？首先，伊朗的油全世界没人买，90%的伊朗的油就是卖给中国。除此之外，伊朗还是要做这些石油设备设施啊。所以呢，其实中国大陆其实就大概4000亿。就是伊朗要花4000亿，这个都是照中石油或中石化它的盖的这些石油设施，其中大概就花3800亿，另外1200亿都美元哦，200亿则是中国跟包括伊朗做一些基础建设。也就基建的这些东西，你看现在全伊朗都在用华为跟中兴，他们里面的这些东西，所以说跟伊朗的关系不深吗？当然特别不要说是2021年他们签了25年的这个长期的这个战略合作的计划，而且中伊铁路这条默默但是已经打通的铁路，一直都是伊朗很多在民生采购物资，甚至也会运一些部分的油。所以呢，这里头其实就是可以看到，伊朗跟中国其实至少在现在是紧密的，包括上合会。但是呢，北北说中国的难的地方就在于，它跟所有其他的波湾国家，跟沙特也好，跟阿联酋也好，跟其他的包括科威特等等的这些相对小国。关系也要很好，因为这里头是一个所谓在中东地区、能源地区，如果能够使用人民币结算，其实这几年真的就是一直增加，最大的比例其实就是这海湾国家越来越多愿意至少卖给中国的油，或跟中国采购的新能源等等，都用人民币结算。这里是一个非常富到流油的地方，所以不可能只跟伊朗关系很好，然后呢就得罪其他人。所以特别是我们看到现在阿联酋这个部分是全世界当中，他们现在我认为现在波湾我要特别关注阿联酋，阿联酋就是很清楚知道新能源这个时代来了，所以他们要快速的把现在未来可能油你再多都没人买了，都
都碳啊跟这种的问题，所以他们现在快速的要挣脱欧佩。然后做金融啊或各方面的这种科技 AI 的部分的布局，其实跟中国的调性很接近。对，所以呢，这次跟中国的结合度也很高。伊朗其实你可以看到说，在美国制裁之下，就是一个比较落后，在波湾国家的这个战略就是还是用这个油来活下去。可是波湾很多国家在金融很多布局，那这种金融布局如果一旦大量用人民币的话，哇，那对人民币就这个全球化也是很重要的。所以现在中国的不是两难，而是中国要同时兼顾跟伊朗的稳定关系，跟波湾国家更细密深化融合的部分的关系。而且这次炸了那么多的设施，各个地方跟美军基地，其实基本上都了解都是中国的厂商，接下来要抢着去做后面的重新的维护重建工作，也是比大生意啦。好，谢谢上次哥，那我们休息一下，马上回来。地缘政治、美中之争、战略价值、强权崛起、小国生存。现在与未来，洞悉事件走向，掌握世界脉动，全球观点尽在环球大战线。